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冒险爸爸。今天我们从哥斯达黎加的首都圣何塞出发。很多人提到哥斯达黎加，第一反应可能是这国家在哪里？是不是有很多咖啡和火山？没错，但如果你以为我们今天只是来拍照打卡、喝咖啡，那就太小看这座世界后花园了。今天冒险爸爸要带大家走一趟生态食物链顶端的解密之旅。我们将探索3个地方。Hacienda Doca， 看看真正的高海拔顶级咖啡是怎么被折磨出来的。Poás 火山，直奔活火山口，寻找孕育万物的幕后老司机。La Paz 瀑布花园，深入热带雨林，近距离会这里的原住民们。准备好了吗？抓紧了，我们出发！离开圣何塞开车大约30分钟，我们到了第一站 Hacienda Doca。 这里是哥斯达黎加历史最悠久的咖啡庄园之一，这里种的是纯正的阿拉比卡。为什么这里的咖啡那么顶？因为他们生活在海拔1200公尺以上，白天晒太阳，晚上吹冷气，这种高冷的环境迫使咖啡果实必须慢速生长，把所有的糖分和风味通通锁在种子里面。大家看到这个五彩缤纷的小车了吗？这叫卡利塔，是哥斯达黎加的传统彩绘牛车。以前这里的农夫就是用这种牛车一趟趟把咖啡豆运山去出口的。它不仅是运咖啡的工程，还被列入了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世界非物质文化遗产呢。每天早上叫醒你的那杯咖啡，你真的了解它吗？其实咖啡原本是一种水果，我们每天喝的不过是这颗果实里面的2颗种子。一颗咖啡豆要上市，简直像在走杜绝流程，去果皮、发酵、水洗、日晒、脱壳。不过决定一支咖啡灵魂的还是最后这道工序：烘焙。浅焙保留水果酸香，像活泼的青少年；中焙酸甜平衡，像温和的成熟大人；深焙苦甜交织，焦糖香爆棚，像经历过风霜的冒险爸爸。全世界种咖啡的地方那么多，凭什么哥斯达黎加的土壤能种出这种神仙风味？答案就在我们下一站的地底深处。继续往山上开30分钟，我们来到了海拔2697公尺的 Poás 活火山。这里拥有全世界最大的活火山口之一。稍微吸一口气，就能闻到空气里满是浓郁的地狱的味道，硫磺味。虽然今天雾气有点大，火山口像是在跟我们玩隐身术，但这座火山随时都在呼吸。这里被称为全球监控最严格的火山，只要它稍微脾气一上来，整个国家公园就会立刻关闭。哇，火山口2017年，他就曾大脾气发作，直接闭关修炼了好几年。虽然今天我们没看到梦幻的翠绿火山湖，有点可惜，但我终于想通了刚才那个问题：
为什么哥斯达黎加的咖啡这么厉害？因为火山每一次喷发看似毁灭，其实是把地底深处最精华的矿物质铺满了整片大地。正是这片肥沃的火山灰土壤，配合高山冷空气，才孕育出了世界级咖啡。原来这座活火山才是这一切真正的幕后英雄。离开火山，我们来到今天的重头戏 La Paz Waterfall Gardens。这里简直就是把整个哥斯达黎加的精华生态浓缩打包放在你面前。一进来，空气湿度瞬间飙升，四周全是云雾森林。来，先介绍这里的大嘴网红巨嘴鸟，它们在森林里边吃水果边兔仔，是这片雨林不可或缺的免费播种源。还有不需迁徙的帝王蝶，因为这里一年四季气候太舒服了，连蝴蝶都决定留在这里定居退休了。再来看这位高智商代表白领卷尾猴，还有旁边那位肢体极度发达的蜘蛛猴，四肢加尾巴就像5根绳索，光靠一根尾巴就能挂在树上玩特技。这里的植物一个比一个夸张，蕨类比人还大，这才是真正的侏罗纪公园现场。看那边哥斯达黎加的明星代表红眼树蛙，一身鲜艳的颜色，这是对天敌的警告，我有毒，别惹我。森林步道，狗狸，森林步道。最后，我们来到了今天的压轴拉帕斯塔瀑布，37公尺高的巨浪从山谷轰然倾斜而下，站在它面前，你真的能感受到整座山谷都在震动。
站在这里，我很难想象，从忙碌的圣地圣何塞开车过来，居然只需要1个多小时。短短一天，我们品尝了火山孕育的咖啡，闻到了活火山的硫磺，接触了云雾森林的湿气，还跟雨林里的奇妙森林打了招呼。哥斯达黎加有一句口头禅叫 Pura Vida， 今天我才真正明白这句话的意思。这里不只是风景美，而是每一个元素都是要相互滋养。火山是以土地养分，土地孕育出优质咖啡与茂密雨林，雨林庇护了无数野生动物，而瀑布与水汽又将这一切循环往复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种不只是走马观花，而是带你看懂世界的旅游方式，记得帮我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是冒险爸爸，我们下一站继续冒险，再见。